在我们面前的就是刚刚发布的全新一代 Honda Civic L5 的 Type R。 大家想看这款车吗？今天带大家快速的看一下这款车，然后在影片的开始之前呢，请大家帮我按赞订阅，然后分享一下。接下来我们就进入节目的正题， GO。我们先来看这个 FL5 的车头设计，你这样子看会觉得它跟普通版本的这个 Civic FE 很接近，是不是？其实它有很多巧思设计在里面。这个前面的保险杆是为了这一个空气力学的设计啊。然后你可以发现到吗？它的水箱护罩跟它下面的网特别的大。根据官方的数据呢，他们对比上一代的车型呢，这个进气的面积增大了48%，为的是什么？因为上一代的这个 FK8 呢，很多人就讲如果在赛道驾驶的话呢，它会有一个热衰退很严重的情况出现，也就是讲引擎的散热可能没有那么强，所以这一次他们加强了这一方面的设计。你的风从这边进，这边下面是一个 cooler， 然后从 condenser 出来，然后再从里面排出去，所以它的散热效果会比较强。然后还有一点就是它的这个中冷器 intercooler 它的面积也变得比上一代车款还要大，所以这一代的这个引擎呢，散热效果是比上一代强很多的。然后也是为什么它可以在纽柏林赛道呢获得那么出色成绩的其中一个原因啦。然后在引擎的部分呢，他们针对引擎里面的一些细部的东西也进行了改进，例如讲他们使用这个低粘度的机油，就是 0W20， 减少引擎的摩擦力。然后他们也更改了引擎的一些设计，让它的这个扭力峰值扭力范围呢可以维持的更远更广，就是它的 range 很宽，所以在赛道的时候还会给你一个比较澎湃的动力，所以它可以拿到纽柏林最速前驱车的表现呢，是真的是有道理在的。而且呢，它的成绩是7分钟44.881秒，这个速度是非常快的，所以纽柏林最速前驱车呢是当之无愧的啦。然后引擎的部分其实还有一个重点呢，就是一般的车子它的火星塞的尺寸是 M14， 这一次 Type R 是采用 M12， 会比较小一点点。原厂表示这样子点火其实会比较有效率啦，至于是不是真的我们就不懂啦，因为我还是相信原厂的工程师，因为他们讲的就是他们实验做出来的成绩。而且这辆车的这个引擎马力也其实不容小觑啦，它的最大马力表现是 319PS， 对比上一代增长了 9PS， 然后峰值扭力表现是420Nm， 对比上一代增长了20Nm， 0-100加速5.5秒，上一代是5.7秒，所以你可以看到它整体来讲呢，它的这个动态表现跟这个加速表现是有很大的增强的。然后还有一点就是它延续了这个转速自动匹配系统，也就是讲呢，在你换压的时候，这个引擎会自动切换到一个比较合适的引擎转速给你，你换压的时候就不会这样抽啦。因为你知道有时候你加手排的时候转速太高，然后你换压会有一种很突兀的感觉，但是这个转速匹配系统呢，就会解决这一部分的问题。OK， 然后我们来看这一个轮圈的设计，当然呢也是轻量化的轮圈，它的尺寸是19寸，轮胎尺码是 26530ZR19。 其实如果你是这个 FK8 的这个爱好者或者车主，你会发现到它的轮圈尺寸小了一寸，上一代是20寸，这一代变成19寸。然后它原厂配备也是定制的 Michelin PS4S 轮胎，重点是它的胎宽增加到了265，虽然讲它的轮胎尺寸小了一寸，但是它的胎宽增加了，所以它的抓地表现也会更好。还有一点是这个轮圈的设计其实它是有点空气力学设计的，它可以帮助导风让这个刹车盘的散热更快。前面的刹车盘尺寸是 310mm， 后面的刹车盘尺寸是 305mm， 而且它采用的是 Brembo 的四活塞卡钳，刹车效果我不用讲多，真的是一等一的啦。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 FL5 的车尾设计，当然了，作为 FL5 它是有个大压尾，这个大压尾不是帅而已，它是真的可以提供车子下压力的设计。然后因为这个是 Civic 的这个先辈车的设计，它的车尾跟我们买得到的 FE 是不一样的。我个人是觉得啦，这一个车尾设计是比较好看一点，你有什么看法的话可以在影片的下面留言给我知道。然后当然了，这辆车对比普通版的 Civic Sedan 也好， Civic Hatchback 也好，它的这个车宽是有一个加宽的，为的就是在赛道的时候给你有一个更好的稳定性跟这个 pack 弯的表现啦。然后这个下扰流是完全的 piano black， 然后中间还有源自 FK8 的这个三出排气管，你不要以为这个三出的排气管只是好看而已，其实它是有功用的。因为这个车呢，它可以要给你一个高速巡航的时候安静，可是在你运动的时候又有那种热血澎湃的这个排气声浪。它这样子设计，首先如果你是在急速加速的时候，你引擎产生的气，这个气呢是从中间的排气管出来，它就有那种 vroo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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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感觉。
但是如果你是在高速巡航的话呢，气就会从左右两边的排气管出来，给你一个比较安静的移动过程。也就是讲，如果今天你真的开 FL5 载你的家人出游的话，高速巡航这辆车的这个后座不会很吵，因为它的声音是比较柔顺的。这个是 Honda 工程师设计的巧思啊，你是不是很佩服他们有这样子的设计？然后我们来看它的这一个尾箱的设计啦。这辆车其实有兼顾到一般的日常使用，你打开之后你会发现到它这个尾箱其实非常的大，而且它的盖板设计是这样的，这边有一个拉的，你拉过来卡着它就可以保留你的隐私，不占位，而且非常的实用。大家喜欢这样子的设计吗？我个人觉得在这种小细节上面的巧思真的是 Honda 最强的地方啦。这个就是 Honda Civic FL5 的内装设计，你这样子看的话，它跟 Civic F1 其实是很接近啊，但是它是很多细节上面都进行了改良。然后你看到吗，它的 meter 上面有一点一点的灯，这个是为了这个赛道模式而准备的。然后它整个方向盘是这个麂皮材质打造，握起来的感觉很好。然后这个就是最经典的这个六速的手排变速箱，而且它这个是 aluminium 的，这边变成了一个 plus R 的这个 button。这一次呢， Honda Civic FL5 有四个驾驶模式可以切换，分别就是这个 Eco、Comfort、这个 plus R， 还有一个自定义模式。在自定义模式下呢，你可以自己去设定，就是讲你方向盘要重手一点，还是你的悬吊舒适一点，还是引擎动力要暴力一点，你都可以自己去调教，所以这个还蛮个性化的。还有一点就是 Civic FL5 专属的就是这个 Log R 的模式，这个模式是一个赛道模式啊，你可以去记录你的这个时速啊等等等等等等，然后还有你零到一百加速啊，你可以看到吗？这边有个 map， 它可以记录你在车棒跑多快。当然这个只是一个 demo 而已啦，他们没有去特地跑。然后在旁边呢，还有这一个这个 Civic 的名牌的话，它可以告诉你这个是第几台的 FL5， 这个是9498台。如果我们看一下它的椅子设计，这个椅子 OK 不用讲了，就是一个赛车椅的设计，但是这一次采用了这个红色的设计，摸下去感觉是有点偏硬，但是赛车椅其实就是要硬，对不对？剩下的细节你看到吗？基本上这辆车应该是史上质感最好的 Honda Civic Type R 了，它不再是主打一个运动化，它也要给你一点点那种质感应该要有的东西啦。好了，这个就是我们带大家快速看这个 Honda Civic FL5 的影片啊，因为场地限制，所以这个拍摄可能会有一点点不尽人意啊，所以请大家多多包涵。如果大家还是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帮我们按赞、订阅、分享一个啦。我们下一次再见，拜拜。